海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观众朋友，春天天气变化真的好大哦，乍暖还寒，有的时候中午热到30度，哇，早晚温差又非常大，这个时候小心感冒咯，或者病毒的攻击等等啊，新冠啦等等好多的病毒，流感病毒都是得特别留意的。提到感冒，你要特别注意的是，其实有一种疾病，它的致死率大约达到70%，但是它被称作披着羊皮的感冒，披着羊皮的狼的那种感觉哦，因为致死率非常高。到底它是什么？一起来看。心肌炎在临床上，从小朋友到年长者都有机会会发生。简单来说，心肌炎就是心脏肌肉发炎。其实初期的症状不明显，它会比较像是流感，但如果病情严重的话，会导致心衰竭、心律不整，甚至是休克猝死。如果有感冒啊，或者是有发烧。病毒感染的状况，同时如果合并你刚刚说的那些症状，会胸闷、胸痛到没有办法正常活动的话，其实年轻人是比较容易有心肌发炎的状况。年纪轻轻，因为容易紧张、情绪压力大，造成肌肉收缩，引起胸痛、胸闷。经由医师初步检查之后，都在控制当中。其实现在有部分民众都有心脏方面的疾病。根据《新英格兰杂志》分析，4岁以下成年人不明原因死亡中，大约有20%的致病因是急性心肌炎。其实心肌炎好发的族群相对是免疫力比较好的族群，就是相对年轻的病人，我们看到是比较容易，所以常常在感冒好发、流感好发的季节，都是大学生啊、中年人比较容易发生。那相对比较虚弱的患者，他免疫力没有那么好，反而他诱发这个心肌发炎的比例比较低。心肌炎大多数是因为病毒感染，如果您是经常酗酒或者是自体免疫疾病以及药物副作用，有可能会引发心肌炎。当病毒侵犯心脏的时候，免疫反应引起一系列的连锁反应，使得心肌细胞产生发炎、损坏、破坏，使得心脏功能降低，影响心输出，进而造成心脏衰竭以及死亡。除了病毒之外，细菌以及寄生虫也有可能会造成心肌炎。在流感盛行期间，不要到人多的聚集的地方，平常更要注重自己免疫力的加强，像是均衡饮食、适度的运动。如果感冒合并特殊的呼吸困难等症状，最好尽速就医进一步治疗。哇，我听到2个点，至少觉得好可怕。第一个，它跟感冒很像；第二个，它反而攻击免疫力好的人哦，是中壮年都会有，甚至还有9岁的小朋友哦。对，因为像一般我们说感冒会有什么并发症，第一个想到可能就是肺部感染嘛，因为感冒是上呼吸道，它可能说严重一点可能变肺炎，这我们都常常听到。但你知道吗？感冒是可能诱发心肌炎，这时候如果真的心肌炎，在以前没有叶克膜的时代，死亡率接近100%。哇塞！但是现在大概比较好的处理方式，因为有叶克膜的关系，所以死亡率是大幅下降了哦。其实之前在土城就有个9岁的小朋友，他一开始就是流鼻水、喉咙痛、咳嗽，妈妈还不错哦。一般的人，如果你看到小朋友这样，你可能会拿姐姐的感冒药水给他喝一喝而已，大部分会这样嘛哦。他懒得去看医生，他还不错，他带去土城附近的诊所看，那医生看起来也是一个很标准的一个上呼吸道感染而已，就开一些症状感染那个症状的药给他吃而已。第3天之后，那个小孩子越来越不舒服了，开始恶心、呕吐。哇哦！而且一直在发高烧，很不舒服。那妈妈当然觉得不对嘛，马上再带回去给医生看。那时候带到医生的时候，开始医生觉得，好像变严重了嘛，就看一下，怎么小朋友变得呼吸很急促，心跳变得很快。重点是他看他的皮肤竟然有点这样斑块状。就循环很差，有的地方比较红，有的地方比较白，就好像大理石斑那样子。他会当下那个诊所医生吓到，马上跟他妈妈讲说，这个要马上送到急诊室去。到了我们急诊室，就到那个土城医院的急诊室的时候，马上就被那边医生诊断出来，他就是一个感冒合并心肌炎，造成心脏衰竭，马上进加护病房。好在这个小朋友后来是捡回一条命。他是会这样，刚才那个其实影片有告诉我们，为什么会发生在年轻人？各位除了心肌炎之外，你有没有听过急性肝脏发炎？它为什么会发生？就是比如说你现在肝脏里面都是 B 型肝炎的病毒，这时候因为我是老年人，B 型肝炎病毒在那个肝脏里面，如果它没有破坏你的肝细胞，其实你的肝功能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可如果在年轻人的话，你看到你的病毒一大堆占据你的肝脏的时候，你会怎样？会照你的免疫系统拼命的去打它，可是一打的时候肝也坏掉了，所以就叫做急性肝脏发炎。心脏发炎也是一样啊，你们想想看，如果上面有病毒感染，这个病毒感染不是只在呼吸道它其实在全身很多地方都可以发生。如果它今天这些病毒跑到你的心脏里面，如果是老年人跑到心脏里面，可能就觉得微微不适而已。对。可如果是年轻人，你怎么可以容许有东西占据你的心脏？哇！免疫系统马上开打，可是开打怎么办？自己打自己，马上被攻击。对，所以才会说，当你发生急性心脏发炎的时候，你就会有2个症状。一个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可能
没有怎么样，可是一严重的时候，收缩力可能受影响。另外就是心脏有很多的电路系统嘛，影响到电路系统，你马上就心律不整，所以马上就可能休克致死。所以当你有感冒的时候，如果是发烧、咳嗽、流鼻水，正常嘛，腹泻、呕吐，比较有肠胃型的感冒也是会这样子，肌肉酸痛、贫血乏力，像一般的流感也会这样子。所以当有前面这3样还好，可是如果说持续了2、3天，你开始有脸色苍白、心悸，特别是胸闷、胸痛，你就要小心哦，你可能已经往心肌炎去发展了，一定要赶快去医院。只要到底下这2个，一定要赶快去医院，是很危险的事情啊。听起来太可怕了，而且甚至像江医师刚刚提到的动用叶克膜，是，其实感冒啊引起的一些这个心肌炎的 case，其实在临床上是曾经发生过的哈。像有一位62岁的北北，他因为就是发烧了1个礼拜，那一开始他以为说他就是一个一般的感冒，可是没多久。他突然有点这个呼吸困难的状况，然后呢，家人就赶快把他送到急诊里面去，然后经过一系列检查之后呢，发现哇，他其实是一个病毒性的心肌炎。那在这样的紧急状况之下呢，就还好是有这个叶克膜的一个抢救，加上一些药物的治疗，然后后来索性捡回了一命。还好真的是捡回一命。我想副院长你是心脏科的专家，一定常遇到这种状况哦，甚至呢导致心肌坏死这么严重，你遇过？其实心肌炎我们跟说披着感冒披着羊皮的狼不止这样子啦。我们常常会发现有2大族群，第一大族群心肌炎来得快又凶，通常它像是台风一下子扫过去，有人感冒一开始咳嗽不当一回事，咳嗽流鼻水可能吐啦什么酸痛啊不当一回事，可是就在那1天内，你发现你的这一次的感冒来势汹汹，1天内来势汹汹，觉得这次感冒怎么让自己怎么觉得好像快要崩溃，非常的不舒服，非常的累。这是第一个关键点，可以救你自己的，就是说，当感冒来，因为刚才江副已经讲过了，自体免疫系统跟心脏肌细胞受到整个攻击以后，它会坏死，大面积的坏死以后，它会让你的身体变得，我们常常用4个口诀，就是筋酸中痛、快喘总统，快，心脏会变跳快。当你发现你心脏怎么会到后来，感冒心脏跳快合理啊？因为它的症状其实跟感冒一模一样，只是来势汹汹。有的第一时间，第一个关键点就是来势汹汹，突然变得人一直吐，体力一直差。这个第一个时间如果没有发现你是心肌炎的时候，通常也会让医生很容易医疗纠纷，就在这里。我们有一个10几岁的，对，去国中生去看急诊，结果呢看急诊，他想说感冒我有咳嗽发烧没怎么样，结果就照也没照 X 光，开个感冒药，结果马上就这一张是不是？对，马上他就心脏衰竭了。心脏变大，你看，对，心脏整个变大，变大1倍。对，如果跟这边比起来的话，经过治疗以后呢，他的心脏衰竭1个月以后才恢复到正常。因为急性心肌炎猛爆型的，大概70%以上是第一时间大概就死亡，如果没有叶克膜来支持，这是第一个关键点。第二个关键点就是很多人在喘总统酸中痛，酸中痛，这样好记。对。快，一个是心跳，奇怪，感冒好了怎么心跳变得比较快？无缘无故坐在那边心跳，现在有很多记录型的，就是说，心跳变快了，怎么会心跳突然会变快？觉得有点喘，而且会胸闷胸痛你以为你狭心症，国中生10几岁怎么可能会狭心症？对。但是第二个关键点，你如果没有注意到，那就很可惜。我们很多病人是第二个关键点来了，就是说感冒好了。奇怪，本来是运动员的，走楼梯走2楼就很喘，稍微拿一个东西拿不动，或是甚至这时候还在吐，这时候他的感冒症状以后还在喘，而且这种呼吸困难是比你平常工作还轻松的，所以这时候你要特别注意。第二个关键点没注意到，赶快去看医生 ，X 光一照，哇，就刚才那一张，心脏马上变大，这时候已经心脏衰竭了。第二个关键点。对，那个通常没有几天就这样子。天哪！这个时间点如果没有去注意，接下来产生的问题，可能你的电气传导出问题，休克整个就出问题。所以2个关键点，救命的关键点一定要注意，一个是来势汹汹，第二个出现了快喘总统，脚肿起来了。哎呦！胸口怎么会闷会痛了？对，这是你一定要特别注意，呼吸困难，那不是你原来的你的时候，赶快去治疗，赶快照了心脏衰竭的治疗方法去治疗，还可以救你一命。对，其实现在有一些科技是可以运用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找阿辉来的原因哦。因为我们平常不可能自己在那边测脉搏，常测。那如果真的到了心跳很快或心律不整很严重，自己感觉到不舒服，又怕太慢，你今天带来了一大堆，平常你都这样自己测。我买蛮多的啦，就是。
其实我现在是科技进步很快，我现在有带来像手环类、有手表类的。其实以前心跳侦测早期是做在，如果说器材类是我们有早期在用心跳带，那是给运动员用的，那不舒服而且比较麻烦。是。那现在其实是我们如果从便宜的，可能几百块手环就有了哦。心跳侦测几乎都是基本的功能。对。那这边我带来一些给大家一些参考建议，是说建议大家就是第一个心跳侦测这是一个参考值啊。那我觉得刚主持人讲到一个很好的重点，就是你这个东西是要提醒你身体有没有出问题。没错。但是你还是要去医院看，你还是要检查。但是医生毕竟他不会每天24小时在你身边帮你记你的心跳。是。然后不要说医生帮你看，你自己记心跳，你会今天记几下吗？不可能。那这类的产品其实它最重要是一个，它会自动帮你在背景侦测。而且因为这个东西功能比较完整嘛，就是长期记录就对了。甚至你如果习惯的话，你可以带着睡觉，你可以带着洗澡，你就不用拿下来，它自动在背景帮你侦测。还可以带着洗澡哦。可以，大部分的穿戴装置，不管是手环或手表，几乎都有防水功能。当然这是习惯问题啦，有些人就是你还是习惯洗澡之后把它拿下来。那这部分甚至可以建议说，你可以依照你需求去调整一下你的侦测的频率。那通常来设定选项里面会有像5分钟、10分钟、60分钟一次的这个自动侦测。那这部分其实看你的需求，一般我建议大概是20分钟、30分钟侦测一次。那如果你觉得比较你可能是本身就有这部分病史或要注意的人，你可能把它调短一点，5分钟侦测一次也没有问题。那这部分所以你都不用提醒他，他就是时间到，他自己会侦测，然后列下很多数据。他会直接列成一个图表方式，然后因为你要查询的时候，其实你可以在手机中都可以查询。那这部分其实会建议是，甚至我会买给像我妈妈或我爸爸。我就想问你，如果我买给长辈的话，那我可不可以在我的手机我就知道，我妈妈今天身体状况怎么样？可以，这部分的话，不过。这部分要提醒大家，就是在买这些设备的时候，尽量要挑选就是它可以独立运作的，因为像有些比较便宜，像手环类产品，它可能没有 GPS， 它运动的时候没办法帮你做辅助的记录。然后有些是需要你用手机去做设定的，因为长辈有个情况，你爸妈可能不用智慧型手机，对，那这时候你如果这样的话，变成设定就比较困难。那像我自己最近用新的产品，它不需要跟手机独立，可以跟手机独立开来，你可以独立使用，甚至有一个取巧方式啊，就是你可以把你的账号。分享给，例如我在我妈妈手机上设定好，我可以把账号权限分享给我的手机上，我就知道我妈妈每天的心跳状况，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父母的状况。然后另外一个做法是说，如果为什么要挑完整性比较独立的产品，是说如果他真的没有智能手机，其实你反过来你就帮你妈妈设定好，然后之后你教他怎么充电就好了，他的手表跟你的手机配对也可以，这也是个简单的做法。好，我们广告之后也会继续来关心，因为其实很多面上我们希望科技带入健康医疗，这个是生活当中可以运用到的。另外呢，很棒的是，这个蔡医师呢，他研发了一套，而且还是卫福部认证，可以调节免疫、抗病毒的功法，回来教你。都知道疫情延烧了1年的时间，那么在过程当中，其实很多专家都在找方法。其中一个卫福部呢，曾经帮忙拍这个影片，等于是他们认证的传统的8段锦。那么包括蔡医师以及其他的中医师一起研究，把它变成所谓可以让免疫比较好的医学8段锦。是，事实上，在民国106年、107年的时候啊，卫福部它为了增加国人自我健康的一个照护的一个方式，所以呢，就希望说呢，可以推广一种就是全民都可以运动的一种功法。那我们和几位医师呢，就研究探讨出了在华人的世界里面。8段锦是大家耳熟能详，而且在这个公园里面啊，或者是活动中心里面都可以看到大家在运动的一种功法。所以呢，我们就把这个运动呢，拿过来，然后作为在社区里面推广的一个这个养生的一个运动。可是为什么觉得跟医学有关？然后甚至在疫情期间，觉得对大家免疫有帮助？是因为8段锦其实自古到今有非常多种门派，也有很多种运动的一个方式。所以你们结合了中医的经络。结合了什么？结合了中医的经络、脏腑，还有生理的一些基本的功能。然后把动作调整成就是从9岁到99岁，哇，太棒了，都可以运动的一种功法。好，那我们节目更厉害，我们节目从3岁到100多岁的观众都有，大家都可以练啦。对，好，那么今天我们请到了这个也是在武术上面非常厉害的李章志老师哦，你先教我们8段锦的其中一个动作。好，我们现在教5劳7伤往后翘。首先2脚打开，内侧平行，与肩同宽，舌底上颚放松，2手置于丹田。然后呢，打开吸气，好像把能量环抱起来，在胸前2手交叉。接着下画眼睛看左手，中指拉直啊，把心包经伸开。好，放松肩膀，放松，转动腰胯。好，到了90
肚转动放松肩膀，再来转动颈椎往后看，啊，尽量的伸展，啊，呼气放松，回到原位，再一次右看，好，想象气从阳跷脉从脚跟走到眼睛、睛明、脑后，是，好，再慢慢的呼气放松，好，交叉换边练习，再次胸前交叉，把气聚进来，再打开，吸气，撑开，好，放松，打平，旋转，带动腰胯、肩膀、颈椎，眼睛看后面远方，好，呼气，再慢慢调整回来，再次吸，旋转，带动腰椎、胸椎、颈椎看远方，好，调整身体的呼吸，放松，好，第二次，这样子左右练习。哦，可是我们今天讲心脏，为什么你会教大家说5劳7伤往后瞧这一式呢？哦，因为心脏主要是从我们脊椎。哦，这个交感神经等等这些部分。第一个，我们在这个动作呢是旋转整个脊椎，从腰椎、胸椎，哦这些的转动，包含颈椎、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放松。第二个，打开心包经，哦，拉开。为什么刚刚讲中指伸开？哦，这个就是要撑着就对了，撑开，然后把胸腔给打开，对，然后再放松，再慢慢旋转，去带动我们这个脊椎去做，把脊椎旁边紧绷的肌肉松开，再放松。这个时候呼吸慢的时候，副交感神经自然强化，你心跳自然就慢慢的放松，缓下来。好，对，李老师做的是传统的八段锦，可是医学八段锦，你说有一点不太一样。是医学八段锦的部分呢，就是呢，它考量到让身体从体腔内是可以把我们的循环，然后血液呢很健康输送到末梢。是，所以医学八段锦它经过调整之后呢，就是双手虎口相对，对，然后手掌向下，是差不多放在丹田的高度。好，那么稍微深深的吸一口气，双手打开。这时候双臂也展开哦，就不一定要这样子撑就对了，对，反而是这样子开，对，就自然的配合呼吸，吸气的时候呢，把这个胸口打开，然后呢头向右后方看，哎，感觉更简单呢，对，就是比较简单，然后再来的放松的时候呢，就稍微吐气，然后这个时候呢双手回来，果然是3岁到99岁都可以做，有没有？超简单的，对。然后再换一边，这样子。哇，好哦！吸气，然后吐气的时候双手回来。可是原本不是说这样拉到心包经，那改成这样之后，到底对于心肺啊等等有什么好处？其实呢，这样子运动的话，它其实还可以活动到我们的肠胃跟心肺。哦，所以它其实活动的经络除了心包经之外呢，还有大肠经、胃经、肺经、心经、心包经等等都有活动到。好，所以呢，蔡医师这边还有很多的宝，我们会慢慢再把它给挖出来。阿辉，我觉得刚做的最怪的就是你了。非常卡，你平常到底有没有在运动啊？其实我看到这主任聊，其实我这行好像是有名的不健康的生活。我想想，就是在家工作不出门，然后叫外卖，然后睡眠作息不正常。有了，我最近这半年有开始运动了，因为真的好像你知道，当发现自己身体状况不太好的时候，其实已经蛮糟糕的。是。那因为我家里包括像我父亲，我们家里父亲也有遗传，就是慢性病的遗传史啊。是。然后等于是自己要多注意啊。那运动是这半年的开始，所以真的还蛮弱的啊。那会觉得很累吗？你在动？其实还是会，因为我上健身房。不过我觉得可能还不到猝死的程度啊，因为我可能弱到大家会觉得有点不可思议。像我上个什么。那个热瑜伽，热瑜伽不是一小时的课程嘛？对，我大概20分钟左右就已经听不到厂商在说听不到老师在说什么话。哇！然后那个踩椭圆机嘛，说热身不是说热身踩7分钟吗？然后7分钟之后我已经觉得全身无力。真的哦。对，所以但是就是尽量我觉得还是可能运动还是必要养成习惯。真的，我觉得这样子的最危险了。张医师，如果大家平常有运动习惯，那还好；但是如果突然，比方现在过完年，大家会想要减重。然后就开始比较激烈的动，或者是阿辉当然很棒啊，他发现说他需要运动，要让身体健康，可是
这个运动，然后心脏方面哦，还有这个选择上面，就怕说有问题。其实现在运动被大家所推崇了哈，我不是说运动不好哈，运动至少会有2个好处嘛。第一个，你体态会很好嘛。对。第二个，你的体力会很好嘛。大家是为了这2个才去做运动的嘛。但是你晓得吗？运动的时候最伤害你身体的，身体有哪3个部分最吃力？就3个：心脏、肺脏，还有你的血管。你运动了很累的时候，你会很喘嘛。可是你喘不过气来的时候，你这样会停下来。可是那时候你可能不会怎么样。可是如果是你的心脏受不了停下来呢，你不是马上就倒地了？对。如果是你的血管受不了爆炸呢，你是不是马上就中风了？所以其实，在运动里面，你只要没有做好那个适当的强度的控制的话，你是可能会死掉的哦。这是一个日本的研究啊，这个研究人是一个日本的东京的马拉松的总指挥，也是他们急救的室的主任哦。他说，年龄在39岁以下的时候，他就是看。很多人都喜欢做运动嘛，在运动中会猝死，大部分人是在做哪些运动？第1名就是跑步，因为知道嘛，跑步跑很久的时候，一定会心肺的功能是大量的要使用嘛。第2名是游泳，很多人都在做吧。第3名是足球，因为足球的运动量也很大。对哦，那可是如果是40到59岁，第1名竟然是高尔夫，你能够想象吗？第2名才是跑步，第3名才是游泳。如果是60岁以上。第1名是锤球，各位可能不知道什么是锤球，锤球其实打的方法跟高尔夫很像，对，一个木杆子，对，然后这边推。第2名是高尔夫，第3名是跑步。各位，当然高尔夫为什么会跟锤球会上嘛？大家觉得这不是很剧烈的运动嘛？如果是跑步，你还可以，也许你可以稍微可以理解嘛。哦，有人明明只能跑10公里，他硬要跑20公里，他当然可能会倒地。而且我们真的跑了一段就好喘。对，非常喘啊！可能旁边有很多人在帮你加油，你又不好意思停下来，又继续跑。你在讲你的心声？没有，我会很量力而为，一累我就马上停下来。但是高尔夫跟锤球他们有在讲啦，这有可能是因为这2个运动啊，第一个可能都是在户外，第二个他们需要的时间是非常非常久。好，另外就是因为从事人比较多啦，从事人比较多啦，然后可是你在户外待了这么久啊，你没有适当的补充水分的时候，虽然这种运动不是非常剧烈，但是时间久了又没有补充水分，可能对心肺的压力可能也是蛮大的。OK， 好，那在我们现场呢，心脏科之外，来开始你自己本身也打高尔夫嘛，对不对？对。你让我们来看一下。到底高尔夫需要注意什么？我们知道说，其他很多人也都坐车嘛，怎么会嘞？这个主持人讲对了。其实打高尔夫球，以前人家讲 golf 就是有蓝天、有绿地、有氧气、有 friendship， 很好。但是高尔夫球，请大家知道，高尔夫球我们也是非常喜欢打。可是要记得，高尔夫球跟其他运动有一个最大不同。很多运动我们都知道，打篮球我们热身慢慢投，打网球看球慢慢打，对，乒乓球慢慢打。高尔夫球第一球叫做开球，对不对？开球在这里开球，然后开球，他可能从这边开球，他从那边开球，第一球就希望能够打远一点，越远越好。所以通常第一个人去的人，可能他有的像丢，有的像丢，没热身，你知道吗？去急急忙忙去，然后第一杆就要非常最用力的。可是我们所有的球都可以热身，高尔夫球第一球没有热身，所以要自己躲起来偷偷热身。其实也不用躲啦，我觉得健康运动之前热身是非常重要，非常重要，是最对的观念。因为他的第一杆打的最后就很用力，对，所以然后第2个时候，你想想看到这个总共走起来哦，大概会走了3-4个钟头，所以他是在中间啊，你要交朋友谈事情都很好，但是走了这个大概会走了几公里，4-5公里的路。那4-5公里的路，你要知道，像有些人哦不注意防晒，那有些人很注意防晒，有人只注意防晒，不注意脱水。脱水以后脱了电解质，18洞全部打下来。这里我们从第1洞这样打，18洞就打1洞打过去，4洞、5洞、6洞就这样走来走去有些人没有坐车，很好。你运动了几个小时，你脱的水分，其实它虽然是缓慢的运动，可是其实它慢慢让你的水分脱了很多了以后，我们就曾经有一个80几岁的舍友，福伦社舍友，他打完球以后，他去洗澡。大家知道，打完球已经是脱水脱得很严重，对，这时候你再去洗澡的时候呢，你洗了热水，血管扩张血压本能打完球，我们运动完血压会降低，你又去洗热水，然后这时候还没有喝够多的水分的时候。这时候诱发，而且血液会变粘稠，诱发了土石流，就是我们的动脉硬化斑块就掉下来，而且是打完球哦，并不是在打球中间，也有人在打球中间在挥杆的时候，他以为他被冰水。我一个病人啊，30几岁，他是一个做那个冷气房的，结果他以为他是冰水杀掉，打挥杆的时候他说啊，他都要可能杀掉，跟冰水啉的杀掉，我再打一打，再走一走，再打一动，还是不对。所以其实随时知道自己的身体状况，还有一些重要的生命指标就非常重要了。像阿辉，虽然你没有在运动，应该说开始运动了，但是你对这方面确实很了解，然后你也现在都在监测。因为其实
之前买很多运动手表都没在运动，这半年终于用到，因为其实很重要，就是运动的时候，例如你的心跳，例如你的血压资讯，像心跳就很重要，因为运动的时候你可能心跳太高，你不知道，你发现的时候可能来不及了。那大部分的手表它尤其像有内建 GPS 功能的话，它在运动模式的时候，除了记录你的运动轨迹之外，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不是让你听音乐咯，因为很多人就觉得，哎呦，那运动手表可以让我边运动边听音乐，其实不是那样。最重要是它会监测你的心跳状况，然后如果心跳太高啊，它会警告你。那这时候我也顺便提醒大家，因为大部分的心跳侦测，它在底部用一个光学感应器，所以在佩戴的时候，千万不要说为了轻松就戴得晃晃的，你要稍微在不至于不舒适的情况下，尽量贴好你的手臂，它的侦测率会比较好。那现在还有一个情况是，尤其像长辈的话，血压也很重要，但是要注意的是，因为目前的话在器材上面来讲，其实手表是不能直接侦测血压的啊，所以还是建议大家你家里有常备一个家用的血压计，甚至你固定去医院回诊追踪，尤其长辈，因为像我自己有家里长辈就有这个状况。那但是它因为手表有新技术嘛，有 AI 技术，那现在也会用像是例如心率资料，用你的电气资料感应器去做综合的一个提供。所以像这个画面就是我们在测你的脉波，对不对？它脉波资讯，那其实它就是提供给你跟血压一个参考，相较参考值。所以就这样两手按着一段时间，资讯就会出来。所以这个是一个我觉得好处是，第一个你可以随时侦测。我刚刚前面有讲到60分钟一次，10分钟一次，定时的侦测。再来就是因为有时候你不舒服的时候，你没办法及时去医院，或是没办法，你手边不一定身上。我想应该没有人跑步的时候带着血压计啊。不可能啦，好雷你有时候不舒服的时候想要临时侦测，你刚在跑也不能测血压，你还是要静下来几分钟。对，那在你有时候突然觉得不舒服的时候，你这个情况其实你就可以用这样智能手表做一个参考值，参考的性质，你只要30秒按着两手按着，然后让心平气和，它就提供一个参考资料给你做一个第一时间一个简单的检测。好像阿辉测出来的结果，这边就是脉波嘛，137/88，哎，好像超过一点，现在130/90嘛，对不对？好像都不是很好看，最好80，现在是80。心跳也越快，心跳96太快了吧？一般正常要最好是80以内了，80以内，然后再来这个是血氧浓度，血氧浓度的部分呢，我们广告之后来谈。还有从中医的观点，哎，它居然包括你的脸色、你的指甲，就可以知道你的心脏状况如何。广告之后回来。你有没有好心肝呢？哎，其实中医望闻问切，光看你的脸色、你的指甲等等就知道。脸色到底要看什么啊？其实我们一般正常的脸色呢，叫做红黄隐隐。红黄隐隐，也就是因为我们是黄种人嘛，对，所以不太可能要求一个正常人他的那个皮肤一定是要非常的都要红光满面，就是不一定。所以正常人皮肤它有可能是黄偏红，或者是黄偏一点点黑，或是它就是一个黄色。是，那所以呢，就是我们在看自己的脸色的时候呢，只要是它在这样的范围里面，都算是可以接受的。但是呢，今天呢，当这个人他的血液循环的状况不好的时候，他的血液循环状况就会表现在脸色上面，他看起来就不会带有那种红黄隐隐的感觉。所以看起来你这边写面色青紫，哇，这个感觉不太妙哎。对，好像罩了一层黑吗？是，就是民众可以就是在家里面的时候呢，拿一个镜子，然后看一下自己的脸色，只要它是均匀的、有光泽的，然后透出一点微微的红色，这代表有血气、有血色，这样其实就是健康的。但是反之，如果没有这种现象，反而是有点青青的、紫紫的、黑黑的这种状况呢，就可能呢身体有一些缺氧的表现。哎，我们常知道肝脏不好的人脸会黑，它那个原因是。那个主要肝脏不好的人脸会黄的原因，是因为那个胆红素太高了，对，有点沉积在那个地方，所以才会那种颜色。另外就是因为肝脏是很多静脉回流都要经过的地方嘛，所以像你肝脏如果不好的话，那个灌到肝脏的血液，那些静脉血就会鼓张，所以就有一些血管会鼓张的感觉。当你的静脉鼓张的时候，其实脸色看起来就会比较暗暗的感觉，暗暗的。好，所以脸色不对，不管怎么样，找西医、找中医来检查都是哦。再来就是看舌头了，其实中医的舌诊很厉害的。是，一般来讲，我们都会看这个患者的舌头，看一下他血液循环的状况。一般来讲，正常的舌色是比较偏淡红色的。阿辉来伸出来，让我们看一下，自己看不看得到？彩色。你再伸出来一下，来，医师觉得怎么样？是他的舌头是淡红色，然后有点光泽，然后舌苔的薄厚度也是刚刚好。
好，你刚刚这张照片已经被我们经典搞笑照片。好，所以那样子是 OK 的。但是如果说舌苔比较白，或者是哪一些地方要注意啊，就跟心脏有关。对，如果是在心脏循环方面出现问题的时候，它会出现缺氧状况。所以在这个舌头的话，因为它里面是有一些血管分布的，就可以透过舌头上面血管在舌头上面透出来的颜色来看。那最典型的就是它会很白、惨白。你说像这个样子，对，就没有血色。所以它不是舌苔太厚，它是舌头本身白。第一张图的部分的话，它这一张是确实是舌苔是会比较厚的。对。那假设我们今天呢扣除掉它的舌苔的部分，然后呈现非常的淡，非常的没有红润状况的话，其实就是算是舌色发白。OK， 所以这边主要是要看舌色的概念就对了。对。再来舌色偏紫也不行，白跟紫。对，白的话就是它分布到舌头表面的这个血液的流量不足。对。那紫的话呢，就是血液的动能不足。那会变成说正常话是缺氧血，它会送到舌头充氧血送到舌头上面去的时候呢，其实你舌头会是看是比较鲜红色的。但是如果它的动量不足的话，那它就没有办法把充氧血呢很好的送到舌头上面去，缺氧血也没办法收回来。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在舌头上面呈现上会是比较这个缺氧的一个血的一个颜色，所以就会看到会比较偏向紫啊，比较暗这样子。对，好，还有血栓体质、血脂偏高等等，这当然都还要再做进一步的相关检查。再来，舌头后面我们常叫大家，舌头卷起来看后面这2条筋哦，如果是紫色的就要注意喽。是因为舌下这2条筋呢，其实也是血管。那一般来讲的话，这个血流它会透过这个正常那个心脏的一个收缩跟舒张呢，舌下这些静脉血就会很顺利的回到心脏。今天假设这个人他的心脏功能不好的时候，那他的这个血没有办法很顺利的回流，它就会停滞在我们舌下这个静脉里面。好，那这3个哪一个会先发生？是舌下先发生，还是会同时出现？一般来讲舌色跟舌下。一般来讲，舌下要出现到紫筋，也就是那个血液充血在那边，其实它是已经到一个比较严重、厉害的一个状况。好，所以观众朋友，你从舌头的颜色就要先来观察了。如果真的到舌下这个样子的话，真的赶快去找我们康复院长。好，另外指甲的部分比较少听大家说到，跟心脏有关。是因为指甲的部分呢，它的颜色呢也是靠末梢的微循环在供应的。所以如果这个人他今天心脏的一个功能不好的时候，心血管里面的一个血液回流状况，或是输送状况，其实就会受到一些影响。因此，我们就会看到在末梢的这个指甲甲胄的部分，或是指甲哪里啊？这个就是指甲边缘这个部分。边缘对，这个地方的颜色呢，它就会出现红红的，是不是？红红的一圈啊。对，它可能就会变得就是比较暗黑，或者是比较惨白。OK， 那就末梢循环的状况会有一点影响到。对，那就末梢循环不好的时候，这个甲面上的颜色也会呈现比较惨白，或是比较紫青。阿辉，我看你一直在看，你看起来怎么样？看不出来。好，来你帮他看一下。所以观众朋友，你现在就可以看哦，就是在指甲的旁边周围有没有一圈红红的，然后再来就是甲面上有没有比较紫青等等，看起来应该还好吧？其实它的甲胄在我们可以看起来，其实它颜色还算蛮均匀的。那就是甲面上的颜色呢是稍稍有一些淡白，不过整体来算还是蛮有一些淡红的色泽在。好，那还是需要加强这个我们的健康保健还有运动等等。其实我们在谈到血压啦那些，当然是跟生理机能非常有关，跟我们的生命数值有关，也常常讲到一个就是血氧含量。观众朋友，你一定记得一个夹子，我们把它夹在手上，说这样就可以测血氧。先跟我们讲血氧干嘛的呢？然后为什么这样就可以测嘞？我们为什么要有氧气？氧气在人体到底是什么重要性？大家都知道，我们人体的细胞的能量来源来自于一个叫做粒线体的东西嘛。可是粒线体要产生能量，它就需要氧气，所以非常的简单。如果你今天身体上你的那个氧气浓度不够，第一个就是你粒线体产生能量就不够。没有当一个不管是任何的器官、任何的细胞，只要能量产生不够，它的功能就不会好。所以，比方说什么亲子等等这些，可能就跟血氧浓度这是另外一回事。像亲子的话，有可能是静脉鼓张的关系。那像血氧的话，一般来讲我们是测动脉的血氧，是测动脉的血氧。我们每次在
各位，如果你有去医院，不管你是干嘛，你看到一些呼吸比较喘的病人，我们都会给他夹一个血氧的那个，就看这个东西。为什么哦？可以看到我们在医院里面血压不好的，通常会有2种，败血症可能会有2种原因，一种是在肺以外的，一种是在肺以内的。像肺，比如说你今天是肚子里面的感染，是盲肠会干嘛的时候，你有没有看见那些病人虽然血压很低，可他血氧是好的，血氧是好的时候，其实基本上他各个器官的运作是 OK 的，所以他的血压不会掉得太厉害。可是今天如果是肺部感染的病人，他如果血氧掉得很低的话，你看到这些人只要不插管，他可能隔3个钟头、4个钟头血压就掉光光，因为他完全没有任何的能量。就像康医师这个东西，对，把这个血氧机是，带就是我们在病房可以看到的，血氧非常非常的重要。要监测。那通常是要到多少？98、99？那个正常来讲的话，血氧的饱和浓度至少要90啦。对，至少要90。上面什么意思？上面是血氧98，下面是我的脉搏95。所以像康医师现在很紧张，现在很紧张了，因为主持人太美了，小鹿也是95下。现脉搏变成98，他血氧99，一般是95以上就是血氧 OK，他至少要90。如果一个慢性阻塞性肺疾病，或是有一些慢性心脏衰竭的，可他血氧浓度偏低的时候，你就要小心，因为他可能就会有点呼吸困难、喘这些现象。那如果更低的话，可能有些病人等一下会急救都不一定，80几。这么严重啊？血氧有时候80几啊。哇！像我们在做心导管会同时去监测他的血氧，就是绑着让他同时。隔一段时间就监测。像一个病人，他如果血压70、80，让他摆那边那个4个钟头、5个钟头，他可能不会怎么样。可如果是血氧70、80的话4个钟头、5个钟头，他可能就过世了。哇，对，所以血氧非常的重要，非常重要。阿辉，那你有没有新科技可以帮我们啊？我们血氧，其实血氧所谓氧气吸收量这件事情，其实慢慢已经有部分手表也会有这样子的侦测功能，但是要注意，就是不是每只手表都有这样功能。然后再来还会有分，因为其实原理都一样，它要侦测血管的状况，所以其实也有侦测手腕上面就戴在手上的，或是需要另外一只手，它是侦测你手指的。那这2种设计都会有。那另外也提醒大家，是因为我刚刚前面提到，另外一个是长时间监控，尤其自动监控这件事情很重要，所以也是提醒大家，就是你要选购智能手表，其实还有一个小地方要注意，就是电力啊，因为有些智能手表它1、2天就要充电哦，甚至每天都要充电，那你使用上其实就会比较有问题，你也不太敢开这种长时间侦测功能。那像有些部分会建议大家，你要最好挑1个礼拜以上，甚至2个礼拜以上，电力越强越好，你才能放心使用这种自动监控。因为我还是要说是，其实人都懒啊，惰性很严重啊。然后科技其实就是始终来自于惰性嘛。那自动侦测，它主动帮你记录，而且它甚至会帮你在 App 上面记录一个长时间的监控资讯。那你如果去找你的家庭医生，去看医生的时候，你也可以跟他讨论，提供这些参考资料给他这样子。好，我刚刚看到身体摄氧指数，98岁，你这个也是不错的，所以也是跟刚刚我们的脉搏一样，2手按一下。对，它就可以帮你侦测。它当然，如果你自动侦测的情况下，会变成是用手腕侦测，它准度会稍微低一点。那这2种都是可以并行的，你可以手动自己侦测，想要侦测之后大概20秒、10秒就可以侦测完毕。然后平常就会定时帮你检测这样。好，那我想问哦，比方这个身体摄氧指数啊，副院长，我们大概在什么时间点？比方早上起床，还是什么样的时间点测比较有意义嘛？比方血压，我们就有量的时间嘛，对不对？我们测这些指数的话，最重要一点是一定要测一个基础值。比方说你在休息状态，还有就是说你在运动状态，你要先有一个基础值，就是说我现在是一个很平静的状态，我有一个基础值是在多少？当我在运动的时候要有一个比较。否则你有没有一个基础值，不晓得自己摄氧指数会到达多少的提高到多少的程度了。所以我们有时候像心跳也是一样。刚才讲到我们心肌炎的时候也是这样，这个手表就会帮到很大的帮忙。因为很多人他心跳快，像刚才阿辉他不知道他自己心跳那么高，90几啊，心跳那么高的人，有的人甚至真的心肌炎发生危险的时候，他静止状态，他心跳就已经100以上。那他会感觉到心？他没感觉哦，真的。对，因为有些人感觉到心跳我们临床叫心悸。可是当你没感觉到心跳的时候，心跳却是跳很快。当有这个手表在做监测的时候，你心跳跳很快，你就可以想象，你稍微运动一下，你就120、130了。那这时候你就会喘得半死。OK， 所以这个时候发生事情几率就大很多。不过这种血氧跟心跳会有一点点的差别，就是心跳会运动会跳很快嘛，对，但血氧基本上是不大会有什么变化的，不大会有改变，因为你就算运动，你越运动的时候耗氧量很高嘛，可是你会很喘，一样会把大量氧气射进来，所以基本上你不管任何时候，这健康的人应该都要在95以上啊。OK， 好，所以如果血氧的话，想测就来测测看，比一下自己的基准值。如果掉太多，尤其家里头有长辈，知道
就是告诉他什么时候都一定要测哦，我们就当子女就可以收到这个数据，就可以长期帮忙观察了。广告之后来看，运动当然很重要，那么要从最棒而且最缓和的运动开始来做的话，也很不错。像是呢，美国《时代》杂志誉为最完美运动到底是什么？它看起来慢，但其实对于心肺训练还蛮大的。马上回来。哇，这真的是华人之光了！被誉为全球最完美运动，居然是我们大家很熟悉的太极拳。过去大家都觉得在公园里头，好像老先生老太太才打，哎，根本不是哦。现在应该是大家都要学嘞。对，因为太极拳它简单来说，它可以增加我们身体的血液循环啦、血氧量啊，但是它不容易增加心脏负担。所以呢，它是一个很好的运动。那甚至在国外都拿来做，这个很多研究，包含增加干细胞啦，还有脑部的功能改善啊，譬如说讲失智啦、帕金森症啊等等这些，很多国外在寻求正规医学之外，都用太极拳来做一个辅助的疗法。对 ，OK， 所以我们今天阿辉也要来学了。哎，镜头看一下阿辉，其实从外观就觉得他的肩膀很紧，有没有？他整个人是耸着的。好，你第一次要来练太极吗？应该第一次。第一次，好的。那今天李老师要教我们什么？好，我们今天就教2招，主要是从太极拳的动作去截取出来，让大家方便练习，尤其针对今天的主题，去强化我们的心包经的动作。那第一个叫闻鸡起舞，第二个就是左右盘按。好，那我们先左右各做一次哦。来，第一个开始呢，闻鸡起舞哈，它是从太极拳起势改编，先打开2脚1肩宽，然后放松。首先开始拉起来，吸气，手掌朝上，然后脚尖慢慢跟着抬起，呼气，慢慢的吐气，慢慢的下蹲。下蹲完之后呢，中指按一下手掌心劳宫穴。中指下来的时候要按一下，下去的时候按一下，按一下。对，你知道劳宫穴在哪里吗？阿辉不知道，不知道，赶快教一下他。这样手就握下去，观众朋友知道。大概2指他知道劳宫2、3指中间，就对了，点下去。蜘蛛人姿势。好，点下去，蜘蛛人姿势说得好，说得好。然后这样像鸟一样展翅起来，吸。对，好，慢慢的呼。再次吸，这个动作畅通心包经。好，再呼，一样下来，按一下劳宫穴。好，吸，打开。好，这个动作呢，一天可以练个4回合，每次呢做个大概32次。下来一样按一下劳宫穴，再次吸。好，呼。身体保持正直，吸。大家有没有发现阿辉他没有办法垫脚尖呢？是不是？你一直会不稳。再一次就好，吸。所以太极拳也很多来做训练平衡的一个动作有保命防跌，有强化下肢力平衡。OK。好，第二个动作呢？来，我先问一下阿辉，你觉得呢？其实这动作看起来慢，对不对？但是好不好做？还有你刚刚要垫脚尖跟着做，好像比较辛苦。平衡蛮差的，好像要倒样子。OK， 所以类似如果有人开始练，不容易的话，那怎么办？那你就先不要垫，先不要垫，就先把手的动作记熟。那我们做一次只有手的动作来。脚不垫的，来吸气。好，心包经打开，呼气，慢慢下蹲。这样子其实就训练下肢肌力了哈。打开，吸，呼，做一个伸展，扩胸，按一下劳宫穴，吸。OK。呼。为什么都要特地按一下劳宫穴？因为我们这个动作在强调畅通心包经然后呢，去针对我们预防心肌炎的这个动作，对 ，OK， 所以我们把它刺激一下心包经，好，点一下，闻鸡起舞，第一式，那第二式呢？左右盘按，像端盘子，我们先做一个好像端盘子的动作，好，那我们开始，你再做一次一下，阿辉没有跟上，端个盘子有没有？端盘子，好，再把它按出去。对，好，那一开始呢，先下来屈腿，端盘子，扩胸，把心经、心包经打开，45度踩出去，画弧推出。好，身体摆正，再放轻松，端盘子，再端盘子回来。这去餐厅打工的时候，这个时候刺激我们的大陵穴、心包经打开。
呼气，推出，想象身体的浊气吐出去，好，放松，再次吸。阿辉要把浊气吐出去哦。对，呼，整个身体放轻松。再做一次，我们就换边吸。好，所以按的这个大陵穴是因为心包经的关系。对，能量灌到我们体内，呼气，浊气排出。好，好，转正，收回。好，换边，端盘子，打开，出腿，吐气，呼。肩膀放松。好，端盘子，扩胸，按掌，吐气。肩膀放松，再一次吸，端盘子，扩胸，画弧，推出。OK， 肩膀放松，再回正。林老师跟阿辉，你们就继续做，继续帮我们做。继续做。对，那蔡医师，我觉得你做的好顺啊！你从大学就开始练气功太极，是不是？是。事实上呢，我们在练的是叫做导引气功。所谓的导引呢，就是引导我们的精气神。那透过这样的导引气功方式，将自己的精神啊，还有气血的流行呢，疏导到一个很自然健康的状态。是。那现在越来越多医师，西医、中医都练太极，是因为很多西医跟中医呢，他们在临床看诊的过程当中，其实知道说运动对于这个身体的健康跟平常保养是非常重要。是。那可是呢，过度耗氧运动其实有时候呢，对于很疲劳的人来讲，其实是一种负担。所以呢，练习比较轻松缓和的运动，比如说像气功啊、太极拳，其实就是最好的一种选择。可是太极大家看它慢，其实有训练到心肺。对不对？是，就是因为它的呼吸呢是非常的深、非常的长，所以在运动过程中，你的呼吸必须要非常的连续，而且呢都是要用腹式的呼吸。是，所以在这时候气可以吸得比较深，进入到身体的体腔里面去。对。另外，你也特别准备了这个季节大家可以养生的一些好药材、好食材。是我这边准备了3组，那第一组就是生姜跟红糖。生姜它呢比较温，那红糖它有很丰富的营养，所以呢，平常在这个季节要保养身体。不要让它身体太冷的时候呢，你可以煮生姜跟红糖汤来做一个保养，就对了。对。那第2组呢就是百合莲子，那这一组呢，它主要是可以润肺、滋阴、止咳，可以保养肺部。春天要养肺，所以找百合跟莲子一起煮成甜汤，或者咸的也都可以嘛。对，都可以，还可以煮粥啊。是。好，那第3组是桂圆跟红枣。那我们要保养我们的心脏，增加身体的氧合量。其实呢，桂圆它就是一个非常好可以补养心血的。那红枣它有很丰富的营养，也可以补养身体的血液。所以呢，通常我们可以煮桂圆红枣茶或者桂圆红枣汤来保养身体。好，所以有3组哦。如果比较冷的时候呢，就是生姜红糖。那么在春天真的是保养肺部，随时莲子跟百合加在料理当中都很好，可以调节免疫。尤其我们一开始提到的，很怕大家感冒了，感冒事情还少，如果造成其他的问题，甚至心肌炎就麻烦了。大家好好保养自己了，下次见，拜拜。健康1.0的 YouTube 快要破100万了，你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凯云的呢？如果有的话，赶快在下面留言，想要问我的问题。那么破100万的时候呢，凯云会一一为大家来解答。再来，你到底订阅了没 ？YouTube 上面订阅免费的，赶快按下去，还要开启响铃铛。如果你已经订阅的话，赶快号召你的亲朋好友来订阅，跟健康2.0冲破100万喽！